佛南无阿弥陀。佛为甘露雨。何老爹，您这会儿要上山去啊？是啊，去采点药材。您不怕山上有老虎啊？老虎？没有了啦。自从山里来了一位出家人，本来满山的老虎也不知道都到哪儿去了。这可真是奇妙啊！那位师傅大概有什么法术，才把老虎都给吓跑了？不，听说老虎都当了这位师傅的弟子了。啊，那想来他的道行一定很深喽。明朝隆庆5年，净土宗的第8代祖师莲池大师来到了云栖。原本山中老虎凶猛为患，但是自从大师为他们诵经施食以后，老虎就不再伤人了。住在这附近的居民心中都十分的感激。有一年，这里闹起旱灾，居民人心惶惶，不知如何是好。哎呦，老天爷啊，您就慈悲点捞点雨吧！是啊，这样下去我们怎么好啊？正当大家非常烦恼忧愁的时候，忽然有人想到了居住山中的莲池大师，于是众人慌忙上山去找莲池大师。求求师傅慈悲，为我们祈求天公落点雨吧！是啊，大师啊，您的道行高深，就为我们施施法术吧！是大师啊，您慈悲慈悲吧！莲池大师望着焦急的众人，然后说：“我没有法术，我只知道念佛。”大家听了大师的话，仍然苦苦哀求，希望大师能慈悲为怀，为乡人祈雨。在众人的恳求下，莲池大师就来到了干旱很久的田地上，一边沿着田埂行走，一边敲着木鱼唱念佛号。南无阿弥陀佛。这时候，随着莲池大师的脚步，雨竟然哗啦哗啦地落下来了。哎呀，太好了！老天爷下雨了，有水了！哎呀，没想到大师的念佛是比法术还要高明哎！是啊！欢喜异常的乡民越加敬重莲池大师，大家争相要供奉师父，护持道场。后来，跟随莲池大师的出家人也越来越多，终于在这里成就了一处大丛林。莲池大师往生前半月，便向僧俗大众告辞道：“这里我不住了，半个月后将到别的地方去。”在万历43年7月初4、5时，果然依照他所说的日期往生西方，世寿81岁。大师道高望重，后人尊奉为净土宗第8祖。